随着雨季的来临，很多地方都开始泄洪了。但是大家有没有发现，越是流水快的地方，鱼口反而越好；越是没有流水的地方，反而没什么口。今天我们来的这个地方呢，就包含了这种快速的流水。这是一个主干道，这是一个缓流区，流水相对慢一点。那边的话，就相对来说流水更慢了。今天我们就在这个地方给大家演示一下这种快速流水、中速流水，包括这种慢速流水怎么去调漂。我面前的这一片呢，就是一个流水速度相对来说慢一点的地方。通常我们在钓这种地方的时候，大家会发现杆子越长流水越快，杆子越短流水越慢。所以说今天我们用一个短杆富源百川5163带这一个4.5米的。顺便说一下线组，比如说我们正常钓这种鲫鱼，你用1.0、0.8的主线搭配一个0.4、0.3的子线去钓，这个时候呢线组你就可以用的粗一点，因为这个地方相对来说流水鱼口会给的相对来说猛一些。这个时候你可以用1.2、1.5的主线搭配一个0.6、0.8的子线去钓，而且呢钩号可以适当的放大一点。顺便给大家说一下浮漂，在钓这种流水的时候，如果说我们用漂的话，尽量的选择这种枣核漂。还有呢就是吃铅比平常大一点，比如说我现在用的4.5米，正常的话我都会用1.5克到2克之间的这个吃铅，但是这边有点走水的话，我可能就会用到2.5甚至3克的这种浮漂去做钓。总之呢，就是比我们平常不走水的时候用的浮漂吃铅大一点。还有就是什么呢？漂尾，比如说我们正常做钓的话，漂尾你用一个0.6的、0.7的这种漂尾，在钓这种流水的时候，你就可以用的漂尾粗一些，比如说0.8、1.0甚至1.2的这种小加粗尾也不错。因为在用这种粗尾的时候，它对抗流水的效果要比细尾要好很多。首先第一步，我们还是老样子，先找个底。现在的话就已经找到底了，浮漂露出水面是5目多一点啊，5目多一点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把浮漂往下推，大概就是1漂的一个距离啊。我这个漂大概是45公分。为什么推这么多呢？就是我们一定要保证我们下边的这个铅，它是一个离底的一个状态啊。接下来我们就开始减铅，减铅到什么程度呢？就是把我们的浮漂露出水面，露出来一点点，1目、2目、3目。都行啊，这个时候不要快了，一定是慢工出细活啊。有的钓友可能会说，流水我调什么漂？我直接把这个太空豆从这个地方给它打开，钓一个跑铅不行吗？行是行，但是有个问题是什么？有时候你看不到口就打到鱼，还有就是你可能会比别人钓的少。现在基本来说已经达到了一个不带钩、小半目的一个状态。这样调的话就已经行了。很多钓友这个时候已经看出来了啊，我们现在调法就是一个小跑铅的一个调法。接下来我们就把浮漂往上推一点，推到你原来留的这一个豆啊，上面这一个豆我是没动的啊，所以说上面这个豆一定是推到这个位置。这个时候你可以带子线，也可以不带子线，再去找一下底。这个时候找底我们找到什么目数呢？超过你的调目。刚才我是不带钩调到这么高，所以说现在我准备找底的话找到这么高。找到2目或者3目、4目都行。总之的话，超过你不带钩的一个条目啊。现在差不多了，找底找的差不多了。这个时候我们把子线再给它加上去。这个时候子线一定要短，一定要短啊。除了短之外呢，就是刚才我们说的线号你要适当的给它加大点。还有就是呢，我们把钩距给它调大点。正常我们钓鲫鱼是2个的钩距，这个时候的话，钩距你可以放到2个半、3个啊，都没有问题。没有短子线，我们就创造短子线。这个子线现在是有点长的，我们捏住一头，然后中间留出来一个孔啊，转一圈，再转一圈，2圈，然后把这个线头呢从这个孔里给它掏过来。这个时候你就可以设定一下自己的子线长度了啊，尽量的要短啊，尽量的要短。所以说只拉长的，这样我们需要的长度就搞定了啊，大概是。长的话在10厘米，这样的话我们应对这种缓流的一个整套线组就已经调整完成了。很多钓友有可能这个时候说有个疑问，为什么说我们不用子线加铅？因为这个时候很多地方都闹小鱼，所以说我们就直接调一个小跑铅的一个状态。顺便说一下，如果说这个时候你需要钓拉饵的话，建议把这个拉丝粉第一多一点，第二就是拉完之后这样搓一下啊。还有就是这边这个铅没必要往上推啊，这样只要钓就行。这个时候我们出现的漂相，大部分来说就是上顶、下盾，或者说直接脱黑，还有的时候会出现那种下阴的口。小顿了一下，
哎呀，小鲫鱼儿，你看这种调调方法，即便是这么小的小鲫鱼儿，它一样给动作。接下来我们去这边这个地方流水相对来说更快一些。现在我们来的这个位置就接近主河道了，大家可以看一下那边的流水速度是相对来说特别快的。我们这个位置呢算是一个中速的流水，这是我刚才调的那个小宝签，这个位置呢就可能用不了了。我们先还是找下底。现在我们已经找完底了，现在浮漂露出来还是一个5目多一点的这个距离，这个时候是带钩的。其实你不带钩也一样啊，带钩不带钩的无所谓。找完底之后，我们把浮漂往下推，推大概一个漂的一个距离，还是40多公分。不管这个时候你是带钩也好，不带钩也好，先调到一个什么目数呢？直接调到这儿啊，调到漂尖的这个位置。这一剪刀下去，正好到漂尖，这就是我想要的一个目数。目数调完了，接下来我们把这个铅坠啊往上推一点，5到10公分啊，大概这个距离。这个时候我们找一块铅，剪下来一块。当然你也可以剪得再多一点啊，然后把这个铅加到我们这2颗太空豆之间。具体加多少呢？只要能把你的漂给它定住就行了。把铅加在这个位置，我们也可以看到这个铅其实是，可以滑动的。加完这个铅之后，我们先做一个实验啊，拌水看一下能不能把漂完整的给它压下去。咕咚进去了，浮漂被压下去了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把漂再往上推，推到原来这个豆位置啊。我估计啊，现在肯定是不到5目了啊。为什么呢？就是因为我们加的这点铅，它重量超过了我们刚才剪下的那一块。哎呀，直接不见了。浮漂露出水面，现在是5目，大家可以看到被这个水流啊，慢慢的往下带，慢慢的变成了一个2目啊，走到2目它就不走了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就可以直接做钓就行。如果说大家在钓的时候发现，说我这个漂扔下去原来是5目，然后慢慢走水，慢慢走水，变得目数越来越少，越来越少，你就把漂接着往上推，推到什么时候为止呢？你可以推到这儿，推到刚才你不带钩调的那一个漂尖的一个位置，然后浮漂如果说再继续的往下走，它总归来说会漏到一定的目数啊，停下来，你就在那个目数钓就行了。还有一种情况是什么呢？我加了这点铅之后，它没把漂定住，它反而被这个水接着往下冲着走。这个时候你可以怎么整呢？再剪这么一块铅，或者说你就干脆再剪一块更大的铅，把这块小铅呢给它换上，加在它上面啊，这个小铅上面也行啊，让它给它加在一起也可以啊。总之，你就再给它加块铅，这样基本来说就可以把漂给它定住了。好多钓友可以能给你看出来了，现在就是一个双线的一个钓法。为什么下边我没有加这个铅皮座？我不想把我这个主线给它弄断啊，所以说这样就可以了。应对这种中速的流水，这种调方法就完全可以应对。顺便说一下，这个时候出现的漂相，基本来说和小跑线差不多，上顶下顿，还有这种直接脱黑。接下来最后我们要讲一下快速流水，就是特别快的那一种。在这种地方，所有的调漂基本来说都是浮云，因为这种位置漂都是站不住的啊。我先把我这个漂扔下去，大家看一下。大家刚才看到了，这个地方流水速度特别快，你这个时候只能把漂给它拔下来。这个时候调漂都不用调啊，最简单的把这个太空豆打开啊，整个铅皮座给它打开啊，大概这个距离呢就是20-30公分啊，多一点少一点都行啊。然后把漂，然后还用漂，然后这个时候我们把杆抛进去啊，抛到你的正前方或者说是右前方。很明显啊，这个铅有点小了啊，有点小了，这个线被慢慢的吹到边上来了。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干嘛呢？把这个铅给它加大。我直接找一块废铅，这么大，基本来说就能定住。但大家在架杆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啊，就一定要让你的杆梢略微的离开水面一点，我们就看什么呢？
哎，干烧的这种剧烈的一种晃动，还有就是直接被这个鱼给它拖黑。哎，也好，你看，哎呦，跑了啊！所以说这个动作是很明显的。还有就是，像我们这一块的流水，这么大的一块铅，大概也就是5到6克的一个铅啊，就给它定住了。如果说大家在做钓的时候发现，哎，我5到6克的铅定不住，这个时候你就可以把铅直接给它加大到10克、20克，这个时候可以换通心坠啊，通心铅，而且上面的这些，你像飘座、太空豆这些都用不到了，你只需要什么呢？上面一颗太空豆，下边一颗太空豆，中间一颗通心铅啊。这个铅的距离大小根据你这边的流水的速度，如果说流水很快，你可以用到一个20克、30克甚至40克的一个铅。如果说像我这个位置，哎5、6克的铅就给它定住了，那我直接买一个10克的，防止它流水有时候快，有时候慢。子线一定要短一点，如果说有点挂碟的话，你可以直接用单钩。哎，看这就是飘向啊，就是剧烈的一抖。这个时候大家用的杆子的话，最好选择这种3-7调或者4-6调，不要太硬啊。软一点的杆子呢的话，它会出现这种动作更明显。而且，如果说你担心说我这个看的话，哎不好看，你可以把杆梢上面最前面这个位置加一个小号的黄色的七星漂，这样的话你会看得更清楚。像这种缓流水、中速流水，包括这种快速流水，这几种方法我们基本来说就演示遍了。大家如果说有什么新的方法，或者说更好的方法，欢迎评论区交流。